二战时期，德国引领世界武器的发展，冷战时期，苏联迫使全球军备的进步。特别是欧洲，在苏联军事实力的软威胁下，法国和德国历经二十年研制出的武装直升机 Tiger 虎式，就是那一时期被迫进步的最典型。这型武装直升机有长达二十年且极其曲折和趣味的诞生史，无论是造价还是性能，完全不输美国的阿帕奇。可奇怪的是，这架成本4000万美元的武装直升机升级一架却要花掉7000万美元，这账究竟是怎么算的？升级的内容又是什么黑科技呢？我们先来看一下虎式的诞生。冷战初期，在苏联百万辆坦克装甲车的重压之下，法德两国费了好大力气，终于看清了一条路。即便自己家性能优秀的坦克能小胜苏联的 T-72， 但肯定挡不了那么多，更何况苏联的 T-80 并不需和豹二对轰，所以拼数量肯定是不行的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欧洲国家开始将军备重点转向反坦克武器系统。那一时期，法国德国都还没有专门的武装直升机，不过美国在越战中算是给大家做了一个很好的榜样，就是把 UH-1 系列直升机改成串列式座舱，大名鼎鼎的眼镜蛇武装直升机就此诞生。按理说，既然美国打了样，法国和德国照着抄就可以了，完全没有必要自研，可这两个国家不愿意受嗟来之食，非要自己造。于是他们先是选择了一些重量比较轻、飞行速度比较快、比较灵活的小型直升机，然后在机身安装反坦克导弹，像大家熟悉的小羚羊武装直升机就是这一类极简的反装甲平台，类似的家用汽车上装一发 RPG， 以此来充当坦克，原理特别简单。好歹名义上这两个国家的直升机也算是有了武装，不过在上个世纪欧洲的几次演习中，德国法国发现这类所谓的武装直升机基本上和废物一样，瞄不准不说，还打不远，关键是机舱以及旋翼丝毫扛不住地面12毫米火炮的攻击，甚至普通步枪子弹也能让这类直升机丧失战斗力。在这里，火力军想说，扛不住正常，扛住了那对苏联来说才是奇耻大辱呢。熟悉苏联地面装甲部队的人应该明白，这种武装直升机如果真面对了苏联的钢铁洪流，那肯定是有多少架就得掉多少架，没有一架能飞回去的。于是在上个世纪70年代中期，西德和法国终于意识到打造专业空中反装甲平台的重要性，决定潜心研发一款全新型的武装直升机。这一潜就潜了7年之久，1983年大致的研发方向才得以确定。接下来法德上演了一出颇有印度味道的研制历程。1986年，这两个欧洲国家认为新计划的成本大约要花费100亿之多，感觉自己负担不起，于是就匆忙取消了新型武装直升机的研发，第一个10年就这么过去了。可是仅过了一年，也就是1987年，法德两国突然改变了主意，决定继续研制武装直升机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原来在整整一年的时间内，两国的高层指挥官几乎每天晚上都被失眠所困扰，导致精神恍惚。不用想，罪魁祸首肯定还是来自苏联军事实力的威胁。没有先进的武装直升机，在面对苏联装甲时，自己将毫无还手之力。于是法德将此前的研发重新启动，并计划在90年代初将新型武装直升机批量服役。可就在法德的武装直升机还处在研发阶段的时候，一个天大的好消息从欧洲东部传来，苏联不讲武德，原地解体了。听到这个消息之后，本来雄心壮志的法德犹如泄了气的皮球，一蹶不振。突然间失去对手，那么此前为对手所做的一切都失去了意义。就这样，这款新型武装直升机的服役期被一口气推迟到了21世纪初期，2002年3月开始投入生产，2005年首批交付共160架，由法德两国平分。20年的时间跨度堪称世界独一份。话说慢工出细活，这话一点不假，价格决定品质也是真理。历经20年，两个发达国家共同研制的武装直升机虎式果然没有让大家失望。如果要用一个词来形容它，那就是先进。
不谈战斗力，仅谈飞机本身的技术，比早期的阿帕奇都要出色不少。虎式具备全天候作战能力，不仅能执行常规反坦克作业，还可以进行近距离空中支援以及侦察和监视任务，可以在核生化战略地区正常操作，也可以在复杂的海上直接在护卫舰加班起降，算是少有的一出生就搭载两栖攻击舰或者直升机母舰上的优秀机种。该机座舱采用的是目前武装直升机常见的串联式布局，飞行员在前，武器操作官在后。这一设计的好处就是飞行员能拥有更好的视野和操作，但缺点也有，武器操作官的视野就稍微有些欠缺了，但仅仅也是稍微而已，因为虎式直升机并没有把飞行员和武器操作员分得特别彻底，前后两人都可以完全来操控飞机的各种设备，前舱飞行员如果受伤或者丧失行动力，后舱飞行员也可以接管飞机，生存性非常不错。有人说问世时间晚就能赶上了电子设备的新时代，这话在虎式身上得到了充分的体现，前后座舱的布局大体一样，区别较小，而且安装了大量电子显示屏幕，飞行员可以直视了解到战况和武器状态，作战效率完全达到了一流武装直升机的标准。虎式主旋翼为四叶，结构为先进实用的五角式旋翼系统，从外观来看比传统旋翼简化，保证操纵灵活性的同时也降低了维护难度。阿帕奇把毫米波雷达安装在了机身上方，观瞄设备安装在机头，以增加其搜索范围。而虎式直升机的反装甲版本却与众不同，它将观瞄设备放在旋翼顶部，和顶置毫米波雷达处在了同一高度水平，用机身顶点的观瞄系统探测目标，轻松实现360度侦察和监视。飞机保持悬停状态时，还可以进行最大范围的扫描，同时整架飞机还能在对方的雷达下进行隐蔽，这就是虎式在电子方面的厉害之处。观瞄装置包括红外线电荷耦合元件、红外线侦测仪器、激光测距仪。空战和支援版本的虎式直升机观瞄设备放在后座飞行员的头顶上，这一特征是两种型号的区别之一。雷达布局加上先进的电子设备，再加上呈窄扁状的机身，使虎式的正面投影面积非常小，甚至有军事专家评价说，在美国的科曼奇没有问世之前，虎式直升机可以在民航雷达前做到绝对隐身。虎式直升机的起落架和其他直升机较为类似，是不可收放的后三点起落架，延伸到机尾有一个面积巨大而且非常厚的尾翼，尾翼顶端就是尾旋翼，这个尾翼上安装两片垂直尾翼和一片水平尾翼，可以说在保证飞行稳定性上设计师下足了功夫。复合材料打造的机身不仅重量轻，防护能力和抗坠毁也得到了很好的保障，油箱和机翼等重点部位也都可以抵御23毫米炮弹的攻击，这就是它的战斗力能接近阿帕奇的原因。虎式长度为14米，旋翼直径13米，高 3.83 米，相比阿帕奇和米28都偏小。虽然飞机空重约为3吨，但最大起飞重量却达到了自重的一倍，6吨左右，还可以携带1吨多的燃油。两台 MTR390 涡轮轴发动机为其提供动力，使直升机拥有了6吨的最大起飞承载力，有效作战航程达800公里，飞行速度最快为322公里每小时，升限4000米左右，爬升速度为 12.7 米每秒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种发动机原本是为5到7吨级别的直升机专门研制的，最大输出功率1465匹马力，相比于阿帕奇1700匹马力稍有逊色，但对比虎式3吨的重已经是足够了。而且更重要的是，这型发动机的长度只有1米，直径 0.68 米，可是重量居然只有169公斤。强大的动力，较小的重量，这本身就是一个自相矛盾的定义。阿帕奇直升机的功率虽然较大，但它的重量也大，功率和质量比仅有 0.3 千瓦每公斤，而虎式直升机却达到了 0.38 千瓦每公斤，机动性和空战能力远超阿帕奇。武器方面，虎式的总挂载量为1800公斤，机头搭载一门30毫米 GIAT-30 机炮，使用550机炮通用弹药，炮口初速每秒1025米，最大射速750发每分钟，无论是设计初速和整体尺寸都要优于目前现役的所有武装直升机。两个内侧挂点可以挂载四枚反坦克导弹，比如地狱火导弹、长钉导弹或者霍特反坦克导弹等等，还可以携带68或者70毫米火箭弹，
以及 12.7 和20毫米的重型机枪吊舱等等。外侧挂架可以挂载四枚近距离导弹或者四枚毒刺空空导弹。虽然这类导弹都不是直升机专用的，但用来打击中低空飞行速度较慢的目标，包括无人机，丝毫没有问题。我们再来看看虎式的量产和价格。21世纪初，虎式直升机终于开始了量产，法国和德国共瓜分了160架，比原定数量少了一大半，量产效率明显不足。但随着西班牙和澳大利亚的加入，量产数量开始有所提升，因为它使用了太多的先进技术，所以导致这型直升机的价格出奇的高，但研发费用就花了145亿美元。而一架虎式武装直升机的成本价格就在3800万美元至4800万美元之间，这还没有算上销售利润。有消息说，虎式武装直升机至今都没有把研发成本给赚回来。总的来说，这型直升机算是延续了欧洲飞行器的基本特点，研制过程拖沓，但性能足够先进，单价足够昂贵，但攻击力绝对饱和。还有最重要的一点，虎式还延续了欧洲装备的外销，只在欧洲的小圈子里少量销售，没有像阿帕奇一样名扬天下。具体原因分析起来那就多了，政治因素、名气因素、军事实力因素、资金和成本因素等等，都决定着一款武器的销售，今天我们就不对此多做介绍了。节目的最后，我们再说一说近两年关于虎式的奇葩事。一架成本才4000万美元的直升机，怎么升级一下就要花掉7000万美元呢？军用飞机在服役一定时间后进行延寿升级以保持战斗力，这一点大家都是能理解的。可就在去年，法国公布了虎式直升机的中期升级计划，让人惊讶的并不是升级飞机本身这件事，而是它离谱的价格。法国要花费40亿欧元对67架虎式直升机进行现代化改造，第一阶段升级42架飞机，总花费28亿欧元，按照当时的国际汇率，也就是30.6亿美元，平均升级单架飞机的价格高达7190万美元。据法国媒体透露，本次升级的重点是雷达航电系统以及全新的武器系统。法国和西班牙的虎式直升机打算安装西北风3空对空导弹，法国还将使用名为 MHT 的空对地导弹，就是著名的 MMP 导弹的空中发射版本，射程超过8公里，精度较高，重量超轻且威力巨大。这种导弹可以减轻直升机约100公斤的重量，以增加直升机的载油量和航程。除了武器，探测和观瞄系统都有所升级，全新的雷达航电系统具有更高的工作效率，能够有效减少飞行员和武器操作员的工作量。单就升级项目来看，虎式直升机的整体能力一定会比过去有比较明显的提升，但火力军和大家的疑问是一致的，首先这些升级值这么多钱吗？干嘛不重新设计和制造呢？其次，虎式直升机目前的生产数量和装备国不多，从2003年算起，快20年的时间，只有法国、德国、西班牙以及澳大利亚装备了虎式，而且澳大利亚还在2021年1月宣布购买了 H64E 阿帕奇，本来外销就不通畅，这一折腾，虎式的单价直接冲上1亿美元大关。要知道，一架 F-35C 隐形战机也才9440万美元而已。尽管如此，美国国会还嫌贵，想要进一步压缩预算。那么对于法国来说，升级之后的虎式堪比黄金，他们舍得飞到战场吗？对此您怎么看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下自己的看法。我是火力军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了，下期再见。